太子回来了。太子殿下，他带着林夏的女儿一起回来的。什么意思啊？说是不日将迎娶他过门。散了烛光，悠悠。天上星月照进了西窗。放开我！悠悠，我绝对不会让别人。梦也苍凉，涂上海棠纹。悠悠，我娶她也是惊世骚逼，我绝对不会与她同床共枕。我这一生。都属于你，我若违背誓言，甘愿命丧一生。燃起我灯火，愁间柔肠，无情斩过。那你不许冲他笑，好，也不许跟他同桌吃饭，好，更不许跟他一起放烟花。好，你要是骗我，我就杀了你。杀了我，你舍得吗？任我枫叶吹散了烛光，天上星月照进了西窗廊。徘徊梦也苍凉，独向海棠纹红妆，留无相思到此间诉离殇。都只属于你一个人。花间一夜海棠惹红妆，偏又被风轻起泪流。痛不痛？怎么了？元君，今早莫浩李少卿潜入法器库，取走了猎魂杵。属下担心他想谋害君上。我就知道他早晚要耍花招。下去会被抹去记忆，可是就算我们去了莫尘渊身边，又能将他如何呢？这是猎魂杵，能令莫尘渊魂飞魄散。这一世他将经历穿心而亡这一劫，届时他神格苏醒，天地震动，你我二人在他身边，定会与他一起恢复神识。到时候只需要用这猎魂杵打散他的魂魄。天上地下，今生来世，有本尊在，谁也别想伤害莫尘渊。传说陈国公主出生时天降祥瑞，人人都说她是凤凰转世，谁能娶她，便能一统天下六国。可惜像你这种宫女生出的庶子，她看都不会看一眼，你又何苦自取其辱呢？皇兄，陈国虽小，将公主嫁过来是为了联姻，父皇命我在此等候公主，皇命不敢违。
公主，你要干嘛？许家，自己脱！哎呀，公主，喂呀，公主。公主，这二皇子玉树临风，比大皇子顺眼多了。咱们的人装作商贩，在陈国见惯那公主，会了此图。大皇子可有？没有。公主殿下请看，救了您侍女的正是我大圣国的二皇子。巧了，他和您侍女一样，都是宫女所生。看来物以类聚，人以群分，说的一点都没错。这个大皇子真是个讨厌的草包。皇兄，父皇说过有教无类，童子羞于罢工，见贤思齐，狂夫成于盛宴。皇兄慎言。你少拿父皇来压我，什么有教无类，童子狂夫，就是说你狂妄自大，修养还不如个孩子。你这个贱婢，你这个我们是来接公主，不是来寻人撒气。要你在这里冲老大说教，这都是你自找的。公主殿下，我们走吧。公主殿下一路走来一定十分辛苦，那我领公主殿下多多了解我们大圣国的风景。你没事吧？嗯，我来领公主看看我们大圣国的风光。你叫什么名字啊？殷墨庭。殷墨庭。我在家中排行老小，父母兄弟都唤我一声夭夭。夭夭？嗯，好听。你不也是皇子吗？怎么还会受他欺负啊？皇子与皇子也并不一样，他的母后是皇后，我的母妃只是个宫女。公主，你看，这就是我们大圣国最高的山，名为昆仑山。区区一个贱婢，竟敢当众下我的面子，今日就让你死无葬身之地。公主，这水里也有很多。公主，这水里也有很多。悠悠，
花斑驳，飞花溅落，那时我遇见你万物失色，一席对坐，一世难舍，心头春风吹，桃花一万朵，皆生寂寞，寂寞岁月几何，旧年的雨水都凝成琥珀，如是你给予我，我愿意微笑着。他不知道我的身份，竟然肯冒着生命危险跳下河救我。你看离月皎皎，眺望个银河，所有情事都记载。我在家乡的时候，却听说圣国有一种特产叫做烟花，在夜晚用火点燃，生于夜空之上，就如百花齐放，美如仙境。没想到我今天真的看到了，比想象中还要漂亮。我们圣国人遇到开心之事便喜欢放烟花，你若喜欢，以后我带你来看。对了，我还听说如果对着烟花许愿，那天上的神仙就会保佑你，是真的吗？你是有什么愿望吗？我愿父母身体康健，一生平安。你呢？我愿夭夭一生平安。神岁，你为何要许愿我一生平安顺遂？因为你是这世上唯一希望我好的人，我自然要愿你平安顺遂。可你是皇子啊，你应当去讨好公主殿下，难道你不想娶她吗？谁娶了陈国公主便能得到太子之位，这是父皇出的考题。那您虽然他是嫡出，但是从小到大我就没有输过，这一次也不例外。我一定比他更早打动陈国公主的心。我是庶出的皇子，又怎么配得上公主呢？那你娶我好不好？瑶瑶，你是个好姑娘，我不值得你浪费时间。公主怎么了？殷墨庭，这名字真好听。可她是庶出，太子之位肯定轮不到她。您可是凤凰命，必得嫁太子。我不信命，我只嫁我心爱之人。陈国公主觐见。晨曦，拜见陛下。你是公主？大皇子是不是昨夜又通宵饮酒了？胡说八道什么？朕特地下婚书求来太子妃，难道还求错了不成？公主为缔结秦晋之好，特地从陈国远道而来，朕的这两位皇子任由你选，你若喜欢谁便将手中的玉如意交给谁，朕
定会委屈了你。公主，这是圣国给陈国的聘礼，代表了联姻之意。我知道，所以我要把它给你。我想嫁给你，你接还是不接？我是中宫所出的嫡长子，你不选我，你疯了不成？陛下，这位是您亲生的儿子吗？为何您和二皇子都如此气定神闲，卓而不凡，而这位却像条疯狗似的要咬人呢？你大皇子不得无礼。陛下，您有两位皇子，可婚书之中并没有写明将我许配给谁，臣妾以为我有自己选择的权利，对吗，陛下？话虽如此，但公主应该知道，此次选择事关重大，需要让所有人心服口服。臣妾明白了，请陛下准臣妾给二位皇子出三道题，届时谁更合适一目了然。第一题，请二位皇子作答，这圣国之中最重的东西是什么？昆仑山乃是我大圣最高的山，自然也是最重的。二皇子的答案呢？二皇子的答案呢？民心。陛下是圣君，所以最在意的自然是民心。还有什么能比这民心更重要呢？所以二皇子所答妙极。第二题，请二位皇子找出这大殿之中最珍贵之物。父皇恕罪。此物乃玉玺，长此物者可号令大圣，大殿之中绝对没有其他东西比它更加珍贵。大王子去世，大王子又赢了呀。对呀，晴儿，你是何意？在这大殿之中，甚至整个大圣境内，最珍贵的当然是一国之君父皇您。你素来爱拍马屁讨好父皇，可这题你分明就答错了。这玉玺只不过是一方石头，能号令天下的是君王，是能够带领圣国走向强大的英明君王。老皇子说的是，二皇子所言极是，陛下英明。陛下英明。
主为何如此有把握申国皇帝会让您亲自挑选呢？申国皇帝求娶我为太子妃，却不说嫁给哪一个儿子，他本就是想借我的婚事挑选合适的太子，所以我出的那三道题挑选的其实不是我未来的夫婿，而是圣国未来的太子。那既然三道题里面二皇子已经答对了两道，那他便赢了呀，公主为何还要出第三道题说谁能找到你谁就能娶你呢？因为我知道他会找到我。无花暗舞，飞花溅落，那是我遇见你。我给的提示是，我会躲在一个我最喜欢的地方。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呢？公主最喜欢的地方我并不了解，但对于我而言，迄今为止我人生中最快乐的时光便是在这儿。还有岁月几何，旧年的雨水都凝成与一个叫做瑶瑶的姑娘。如是你给予我，愿意微笑着不取舍，不对错。你看你也飘飘，我选的路很难走，我怕有一天你会失望，会后悔今日选了我。那便到那天再说，今时今日此时此刻我只想嫁你。愿得一人心。来生不相离。你看离月皎皎，皎皎的银河，是否记载你我一念闲山飘。不愿此行者，三生石桥引过你三大马国。我知你知之，就能照夜色，愿今岁晚白头，你身畔是我。携手繁华起落，一夕莫说破，待你回眸赞我明灭黄一朵。奉天承运，皇帝诏曰：皇子阴墨亭，日表英奇，天姿翠美，天意所属，授以册宝，立为皇太子，正位东宫，以重万年之统，以系四海之心。太子殿下千岁千岁千千岁。太子殿下，恭喜太子殿下，贺喜太子殿下。太子妃殿下同喜。回家。嗯。田哥哥，山女失言了，山女心中
只记得自小定亲的廷哥哥，却忘了如今该换云生太子殿下。那是和小时候长辈之间的玩笑话，你我之间没有正式定亲，如今我已经娶了妻子，这件事情不要再提了。还有，宁相是我恩师，你是他的女儿，我待你如亲妹妹一般。我爱慕廷哥哥这么多年，一心想着嫁给你，你怎么能如此对我？太子妃，请你高抬贵手，给我和廷哥哥一条后路吧。悠悠，你继续。谢太子妃。跪着说。联姻乃天下大事，我不求廷哥哥休妻娶我，我只求侧妃之位。好了，你说，跪好了。我现在可以说了吗？嗯。我母亲与林相夫人的确有戏言指腹为婚。前尘往事我就不想问了，现如今他要做你的侧妃，你答应吗？廷哥哥若连这都不答应，那我只好去死了。殷墨庭，你听好了，我乃陈国公主，绝不与人共侍一夫，我和他你只能选一个。我殷墨庭言出必行，与你相约过一生一世一双人，就不会选旁人。此话当真？当真。今后真的只与我一生一世一双人，没有别的女人？当然，不仅没有别的女人，而且只与你一生一世一双人。我有礼物给天上星月长起了西窗啊，徘徊梦夜苍凉，涂上海棠吻红妆，有相思到此间诉离殇，花间一夜还残月红妆，偏又悲从心起泪流长，人笑无灯火愁见柔肠，梦无尽真过色共天香。只是我呢？这是我亲手为你所画的，以后留给我们的孩子，让他们也能看到他们的父母是如何相亲、相爱、相许一生的。徘徊梦夜苍凉，涂上海棠吻红妆，有相思到此间诉离殇，花间一夜还藏惹红妆，偏又悲从心起泪流长，人生如灯火初见柔肠，无尽真过色共天香，花间一夜还藏惹红妆，泪流长，人世灯火初见柔肠，
青山古色过天下。洛尘渊与风若瑶阴阳合合，天地间灵力大斗，你我二人的神格也提前苏醒。那他们两个呢？可曾恢复记忆？洛尘渊与风若瑶受困于天际，不到命部走完是不会恢复记忆的。只是按照命部，洛尘渊这一世统一六国，开创盛世，直到他50岁那年才会在战场上受到敌军的冷箭穿心而亡。那我们岂不是要再等30多年？凡人才会信命，你我是仙，玩弄区区凡人的心易如反掌。我问你，若是把你送到墨尘渊身边，虽无法力，只凭手段，你能否让墨尘渊和风若瑶恩断义绝？若是能让这一世的风若瑶亲手杀了墨尘渊，那么仙尊神魂俱灭之时，恐怕会如同身在地狱。我大圣与陈国联姻，陈国为表忠诚，甚至将公主嫁了过来。若是我们背叛盟约，会被天下人耻笑。结盟联姻是为了麻痹陈国之策，陛下志在一统天下，太子不会不知道吧？若父皇执意吞并陈国，还请恩师举荐我挂帅领兵。太子妃是陈国公主，太子领兵恐有瓜田李下之嫌，所以我举荐了大皇子。不可，皇兄作战勇猛有余，但宽仁不足，若由他挂帅领兵，陈国必定生灵涂炭。恩师一向都是站在我这一边，还请恩师这一次一如往常。太子背弃小女的婚约，连个侧妃职位都不给，还需要我什么帮助呢？恩师，我从未向令千金许诺过终身，婚约之事都是小时候长辈之间的调笑之语。况且我与太子妃……太子无需多言，我膝下就这么一个女儿，谁愿与我结亲，我便在陛下面前推荐谁，比如大皇子。我愿以侧妃之位换取宰相进言陛下。此话当真？宰相应该懂我，我从不是儿女情长之人。好，好，哎呀，
太子回来了。太子殿下，他带着林夏的女儿一起回来的。什么意思啊？说是不日将迎娶他过门。你看那枝花多好呀，开得真好看。你还记得吗？小时候啊，每次我们出来玩，你都喜欢给我摘那枝花。见过太子妃，我还未正式过门，否则便该称您一声姐姐。你敢打我？住手！殷慕庭，你帮他对付我。我已向父皇请旨，就许倩玉为侧妃，大家以后就是一家人了。骗子！竟敢打太子殿下！来人啊！闭嘴！这里没你说话的份儿。魂飞魄散之日，我便叫你知道到底谁做主。要要父皇母后还有百姓的性命，就必须由我领兵出征。瑶瑶，对不起，我只能这么做。
枫叶吹散了烛光。悠悠，天上星月照进了西窗。放开我！悠悠，我绝对不会让别人。梦也苍凉，涂上海棠纹。悠悠。我娶她也是惊世俗品，我绝对不会与她同床共枕，我这一生都属于你，不容违背誓言，甘愿命丧一生。人生无灯火愁，见柔肠无情真光。那你不许冲他笑。好。也不许跟他同桌吃饭。好。更不许跟他一起放烟花。好好好。你要是骗我，我就杀了你。杀了我，你舍得吗？任落枫叶吹散了烛光，天上星月照进了西窗廊，待回梦也苍凉，涂上海棠纹红妆，留无相思到此间诉离殇，都只属于你一个人。花间一海棠惹红妆，偏有悲泪从心起。疼不疼？不疼。小瑶，嗯，父皇派我出兵立国，去历经数月。怎么这么突然啊？太危险了，我不许你去。为了压制大皇子一方的势力，攻打立国事关重大，我必须去。你放心，我一定会平安回来。那你答应我，一定要平安回来。好，等我回来再陪你看烟花。嗯。但愿君心似我心。两个多月了，也不知道他仗打得如何了，在那边过得怎么样。太子妃，您怎么了？没事。太子妃，您再这样茶饭不思下去，身子可就要垮了。要是让太子殿下知道您生病了，得有多担心啊。没什么，我只是没什么胃口。那是什么？这个呀，这个可是太子殿下给您写的信，快拿给我看。不行，您啊，先好好吃饭，吃完饭就能开心了。好好好，为了不让穆婷担心，我会好好吃饭的。嗯。别忘了，我现在可是你二弟的侧妃，
尘渊有眼无珠，我可不忍心让你独守空房。等风柔瑶杀了莫尘渊，我不仅让你做人间的皇后娘娘，还要让你坐上秦虚界的元君。你要我等多久？放心，等莫尘渊领兵归来，就是他的死期。莫婷信中说他一切安好，就快要班师回圣国了，立国边上就是陈国，希望他回城途中可以替我去看看父皇母后。大王子，大王子，您不能进去！大王子，走开！太子妃在写信。大皇子不请自来，所为何事？太子班师回朝，我特地来看看太子妃。他回来了。跟他一起回来的还有你父母的尸体。你说什么？当初太子主动请缨领兵攻打陈国。什么陈国？他不是去攻打厉国吗？但愿君心似我心。原来太子妃并不知情，难怪国破家亡，你仍有心思谈情说爱啊。说吧，你今天来到底有什么目的？公主。奶娘，奶娘，你怎么在这儿？你不是公主？你的父亲带兵灭了陈国，现在陈国的老百姓哪里还有家呀？尹莫婷这个畜生，他还亲手杀了陛下和皇后。你的父皇和母后被你的父亲杀了呀，我的公主。唉，论虚情假意，心机深沉，谁能比得上我二弟呀？当时你出道大圣就已经中了他的圈套。不可能，当初我们是两情相悦，他对我是真心的。当初你扮作宫女想暗地调查我和殷莫婷的时候，却万万没想到他手里早就有了你的画像。这确实是我在陈国的装扮。当初你还不认识他的时候，他就已经开始算计你了。他利用了你的凤凰之名坐上了太子之位，再趁陈国不备然后攻打陈国。你难道要等他统一六国称霸天下之时才反应过来自己不过是他的一枚棋子吗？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我不是为了帮你，我只是不想让你到死都被殷莫婷所欺骗。殷莫婷也快回来了，你不妨亲自问问他，陈国如今是怎样的下场？还有，给你死去的爹娘上最后一炷香。公主，公主，公主，保重身体啊，公主。悠悠，悠悠，我回来了。悠悠，我回来了。悠悠，我好想你啊！离开你这些天，我每一天都好想你。我给你写的信，你都看了吗？以后
我再也不离开你这么久了。对了，明天晚上我就带你去河边看你最喜欢的樱花。为什么？为什么？因为我是陈国公主，你灭我国家，杀我父母，你问我为什么？瑶瑶，对不起。这回首别时的衣袖，桃花谢又是瑶瑶。我不是有意瞒你攻打陈国之事，我有自己的苦衷，你相信我一次。我再相信你一次。好，你坦白告诉我，你当初娶我是对我一见钟情，还是从一开始就别无目的？一分钟，你是否会为我停留？深夜有一片人，目光掠过眼转，我轻松的手寸断，只恐一声叹，我泪流。好一个铸就勇士，这模样，当初就是瞎了眼才会嫁给你这样一个垃圾狗废的东西。你知道我这些天怎么过的吗？我就看着我们的花香，日日对着花香思念，想你能带一个凯旋的消息归来。结果呢？浮光掠流年，我等来了什么？我等来了你给我打陈国，你杀了我父母。一莫天，我这一辈子都会恨你。悠悠，记得那天的笑与嫣然。悠悠，悠悠，我的女儿，父皇，悠悠，母后，女儿，你们。父皇和母后，这次能活着见到你，全靠你父君舍命相救。天下大事，分久必合。朕胸无大志，陈国安逸已久，早晚逃不过灭国的命运。莫廷带着兵来攻打陈国，包围了都城之后却并未强攻，而是只身来到宫中劝朕主动写下降书归顺大商。大皇子的话的，我应该相信你的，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我如果提前告诉你，你的表现是骗不过大皇子那帮人的。我能为你
你赶紧带着父皇母后离开京城，万事小心。可是你受伤了，我怎么能走啊？我怎么能啊？瑶瑶，听我说，如今朝中危急四伏，我不能自私的把你留下，让你陷入险境，此地不宜久留，得马上离开这里。 林墨庭，你还真是有情有义，为了这个女人，竟不惜背叛圣母，偷偷放走陈国余孽。既然如此，今夜我便成全你们，送你们一同归西。我是太子，谁敢动手？悠悠，你们先走。杀！ 我是太子，谁敢动手？瑶瑶，你们先走。杀！拦住陈国余孽，就地诛杀！快走啊，瑶瑶！ 我是瑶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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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瑶
答应你，悠悠，我答应你，我们一起看烟花，一起共白头，我要陪着你，每天没时没刻，一起到老，好不好？你。
到他。你叫什么名字？李莫婷。李莫婷。我在家中排行老小，三五兄弟，呼唤我，瑶瑶。瑶瑶，瑶瑶，你不要离开我，瑶瑶，瑶瑶。霜雪寒，谁记得那天的伤？还我瑶瑶！千年烟天染，多光月流年转，多情纵断肠寸断。只顾一即使化身凡人，没有情，还是待我如此这般。穆浩礼，南宫心兰，千百年的恩怨情仇，本座今日与你们一一清算。趁我先机未晚，杀了他！你可知错？我有什么错？我天生就该是元君。要不是你瞎了眼，要不是傅若瑶从中作梗，我早就该是元君了。不知悔改，死不足惜。行，我之渊，放开我！断仙根，别入凡间，重新。心兰，孟晨月，孟晨月，你不能这样对我！孟晨月，莫晨渊，你别忘了你身上的东西，只要有玄钱扣在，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说没用。我刚恢复元神，尚未归境，玄钱扣无法反噬于我。外冰红，天兵听命，受命于天，尔等任无缺席。一己之私，竟想搅乱三界。清虚镜怎么会养出你这样的败类？我陈渊，念你是父尊的骨血，我留你一条命，从此贬入凡间，永不得入清虚。有朝一日，一定会回来杀你。
你回来了，渊儿。陈渊回来了，我都想起来了。赤平仙露是仙桃所酿，那个小馋猫必定喜欢。也不知他如今是不是还在琼花。策君为何会来此地？听说你要外出历练，世间险恶，我特意从你父兄那里学了些法宝，让你随身带着。你为什么会给我这些？我知道你对我有成见，可是在我心里，你和浩离是一样的。策君不过是一介凡人，被老仙尊亲自接到清虚境，只要你死了，过着尊贵无比的生活，一切都是浩离的，他却还不知足，竟想利用法宝害死本座。滥用法宝必遭凡事，他终究自食恶果。只是母后你因为他的死无故受牵连，白白的受了这么多年折磨。月儿，月儿，月儿，他的死虽然是咎由自取，但你父亲一向宠爱他，必会因此痛恨你。为了保护你，我只能出此下策。母后，我已经拿回属于我的一切，你以后再也不用受苦了。清虚境，我回来了。怎么最后我被传了信？莫尘渊不会历劫失败了吧？莫尘渊，
之渊。缘色道如沧海，错误是心窗。我想中那道灯影时，你还在我心头，太多故事需要被晾晒，还没来得及讲。深处惊叹，翻过山海，是否还有缘等待？向北人举手牵引又去爱，多慷慨，一片星海，会有谁翻出而来？看见我眉间的霜雨来。我记得在凡间，你最爱看烟花了。我在家乡的时候，就听说圣国有一种特产，叫做烟花，在夜晚用火点燃，升于夜空之上，就如百花齐放，美如仙境。没想到我今天真的看到了，我最爱看的不是烟花。是和你一起看烟花。一人行，更难猜。最后的释怀是在独自时光。我最爱看的不是烟花，是和你一起看烟花。我当然知道，人间历劫好像一场梦一样。我以为你回到仙尊之位，不会把我们人间的事放在心上。与你经历的一切，我怎么会不放在心上？后的每一天，元君都要与你走，共赏这花千树，心如玉。可好？莫尘缘，我有没有认真的跟你说过一句话？我喜欢你，很喜欢很喜欢你。回云霄门吧，我爹娘会收留我们的。我们断了仙根，没了法力，难道要回凌霄门一辈子寄人篱下吗？那我们去哪儿？玄冥界邪术繁多，一定有机会让我们重新恢复法力的。不行，我们修仙之人怎么能学习邪术？浩林，别去玄冥界，我害怕。只要能将莫尘渊踩在脚下，别说是玄冥界，就算是黄泉地狱我也会去。心兰，总有一天
会让你比清虚境的元君更加尊贵。哎，后面的不要着急啊，一个一个来，人人有份。人君，我们天天在刀子里找糖，好苦啊！你就不能多写点甜戏吗？你们都喜欢看甜的呀？嗯，对对对，那这样的话，一枚零食一千字，欢迎大家点菜。我要看吻戏，我要看晚上羞羞的戏。两枚零食，夜里羞羞戏改白天。我要看甜戏，两枚零食。哎，好好，不要着急，一个一个说，我尽量都给大家满足。来，下一个。元君，我要看羞羞的戏。好嘞。哇，这清虚境的小仙娥真是一个比一个生猛啊，发财喽！你在写什么？啊，我没写什么，你还我，你还我。没写什么还怕我看？姐姐，你一定要走吗？你已经不是本尊的对手，本尊没有留下的必要。姐姐，姐姐，你的心里只有修炼，我的心意你感受不到吗？姐姐的心里从来没有这些没用的东西。姐姐，你是我唯一的姐姐。本尊的职责是一统三千，道不同不相为谋，我们没有可能。姐姐，我对天发誓，我愿放弃仙尊之位，生生世世陪伴姐姐。可我乃是玄冥魔尊，终身不能嫁人。姐姐，我嫁，我嫁。你说什么？我说，我愿放弃仙尊之位，生生世世陪伴在姐姐身边，天荒地老，永不相负。你懂的嘛，那魔族有的时候为了挣钱也是可以不择手段的。元君的手段果然是不同凡响啊。这话本里的事本座一件没做，元君靠他赚得盆满钵满，未免也太不公平了吧。那你说你想怎么样？赚的钱分我一半。那不行，这话本里的字都是我一个人辛辛苦苦写出来的。那本尊不能让元君一个人辛苦。啊，本座不会写书，但可以做点其他的。墨尘，你放开我，那个紫霞他妈在那看着呢。天哪，快放开！这小逼怎么会来了？我死！我知道，官方发糖吗？没想到你是这样的贤孙。帮你销量翻倍还不好吗？
云裳真讨厌，一到关键时刻就不给看。无毒一枚零食，下期画本里肯定有这段，我要抢购。你故意的。你说呢？我知道，你就是嫌我胡编乱造，拿你挣钱了呗。那是什么呀？我是遗憾，你期待了那么多，我都没有做成。我才没有呢。没关系，以后啊，我就照着画本一一补给你。怎么了？仙胎灵根？什么灵根？瑶儿，你怀孕了？啊？不可能吧？你玄剑扣还在身上呢，我们什么时候双修过啊？在凡间的时候，我身上没有玄剑扣。这怎么下了趟凡，还带了个球上来啊？瑶儿，我们得赶紧大婚了。嗯。赤焰灵，我长出新的赤焰灵了。等它完全长好了，我就能帮你解玄牵扣了。无忧的玄冥令，无忧的玄冥令，不好，玄冥有异动。到底是谁学习了我玄冥？我一定要将他碎尸万段！你们终于来了。洛尘渊，你已落入我布下的绝阴结界，没法向清虚境讨要救兵，今日就是你和风若瑶的死期。我断了你们仙根，你们竟然成魔了。这世上能打败你，可不止修仙这一条。你以为断我的仙根，我就没法杀了你吗？穆傲立，是你杀了无忧。他不肯对我下跪，我呀，只好把他给杀了。你们玄冥剑魔族还真是不堪一击呢。混蛋！穆浩林，我好心留你一条命，竟敢潜入玄冥剑为非作歹。莫尘渊，留我一条命只想折磨我，看我的笑话吧。你欠我的一切，今天我都要跟你讨回来。you
冯若瑶，没了这赤焰灵，你这个魔子什么也不是。尊给了你玄清口，却用虚无秘境教会了我一招。只要不用法力使用，能对付你的办法还有很多。你困不了我多久的。她可是你的妻子，她是我的妻子，就该为我付出一切。陈渊，你还真是个情种，竟把金光护体给了风若瑶。我倒要看看你能护他几时。睁大你的眼睛，好好看看我怎么杀死你最爱的女神。玄清口，你不要命了？你的玄清口威胁了我这么久，你不知道的是，我可以选择同归于尽，可这样你也会死。只要瑶儿能好好的就够了。莫尘渊，不要。往事一梦水空流，我在深爱等你。瑶儿，不要替我好好活着。曾经的岁月无恙，陈远，听我许诺的遗憾，梦中笑颜一分钟，你是否会为我停留？江湖一片人，浮光掠流梦缠，多情总感叹千般，只恐余烟一身叹，梦里若数虚寒。赤焰灵竟然能克制玄乾扣，丹鸟之身果然奥妙无穷。Oh.
愿曾经爱岁月无用，相信你许的以后。笑颜一分钟，你是否会为我停留？王晨宇，总有一天我们会再相见的。我情总感伤寸断，只顾一身叹，难零落霜雪寒。哎呀，你都在这儿盯了300年了，能不能不要盯了？哎，你还是管管你和莫尘渊的好女儿吧。你说此地灵犀最少，不会是在骗我吧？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那这都300年了，莫尘渊怎么还在赤焰岭里没出来呢？那肯定不是我的问题啊。啊，那是怪我了。哎，我的好洛阳啊，你能不能往前看啊？咱们不能这么痴迷了，你还是忘记吧，行吗？你呢，你就好好教育你的女儿，给咱们清虚境啊培养出一个好仙尊，怎么样？好啊，但这个事啊还得师傅你来。你看你把莫尘渊培养的多好呀。不，人家莫尘渊啊那可是样样都能无师自通，可是你这个莫小峰他什么都随了你。像我怎么了？我有问题啊？小祖宗，我跟你不同。快放下！哎，小祖宗，英昭拜见元君。你今日怎么有空过来？有人托我来问问元君，魔尊与仙尊的风花雪月是不是要坑了？什么叫要坑了？卡文你懂不懂啊？是乘风破浪粉就得有耐心等。乘风破浪粉能等，清虚境可等不了。仙尊之位一直空缺，清虚境该迎接新主了。可是莫小峰才300岁，你们是不是太着急了？莫小峰的确是太小，他可以做下一任仙尊。我说你们清虚境的人也太喜新厌旧、冷酷无情了吧？算了，只要不是莫浩离就行。莫浩离，不是，是我表示的不够明显。元君，明日是新仙尊的即位大宴，请元君务必要出席。去不去，看本尊心情吧。不行，元君一定要来。好，知道了。一定要来哦。知道了。本尊倒要看看谁配得上仙尊之位。娘，这里怎么没人啊？是啊，英昭不是说今天有仙尊即位仪式吗？瑶儿，瑶儿，你谁啊？
心尊无事可做了吗？有事啊，有很多事呢。想陪你看烟花，放孔明灯，打雪仗，还有春夜品茗，持卷焚香，打坐静修，一宵。一宵什么？一宵丝绸之情。那你知道春夜还适合做什么吗？小凤还在呢。适合做什么？娘你快说呀。适合商讨金虚和玄冥的合作事宜，顺便考虑一下你入赘后的日子怎么过。夏春夜还在，惹红妆偏又悲，从心起泪流长。稳坐的人你们也敢碰？灯火初见，柔肠磨无情真过色。老瑞啊，我一刻都不曾忘记你，和你一起度过的时光是我此生最美的回忆。从心起，莫尘缘，我喜欢你，很喜欢很喜欢你。人世无灯火初见，柔肠磨无情真过色，共天香。烽烟吹散了烛光。